点，上车车，上车车，快来！来了呀！我就跑那边，嗯，我才超过来。才超过来，我的！来，妈妈给你剥。好的，口水，吃吧。给我一个，给我一个，给我一个，给我吃一口。谢谢。你看老妈干那么来，回来了。没吧？今天上班不都在那吃的？啊，馍馍。我看那烟往摘的往啊。没事。那个摘的早，你妈刚火。这个天怪好，就是刮风。热头也热，就刮风。咦，几点了？4点半了啊，老，4点半了。天还早了呢。这里看，啥子？猪。你叫他推了吗？他看看他不在手上。看看。老，我去拿快递去了。我去拿快递去了。搁地下睡的，等他醒了，你给他外套穿上着了。醒了，给他衣裳穿上着了。啊。今个带他搁外面跑半天，下午也没捞到叫他睡觉。现在回来家了，睡了，还6点钟睡的。忙活又早了，我来去拿快递去。我要上去打螺丝了。太太他俩在底下看动画片，看那《熊出没》，上去了。我今个晚上直播，快叫他们笑坏了。今个晚上直播，我前几天掐的这个发夹，不是这个黑色的吗？一边掐2个，然后今个掐了一个这种珍珠，然后下面掐的是这个黑色的。他们讲的，我才买的那个发夹才到，然后你今个又变一个珍珠的。我买的黑色的才到，你今个怎么又带了一个珍珠的讲的？黑的还没掐到头上来，你珍珠的又来了。那么来？没变了吧？我就往上赶，然后又变了，不算了。洗好了，准备睡觉了。拜拜，太太嫌我磨叽，磨啦就是了，能弄这完？那我不得左一层右一层吗？我跟太太讲，我这最后一顿药了，还有没有长进来最后一顿了。太太讲，可有调的月经的，往9里。他的怎么弄的呢？我的人家来一次月经，1包姨妈巾不够使，我呢俺来一次1包姨妈巾舍不掉。太讲的，俺这一辈子就少。你人家那跟杀猪的一样，都6、7天样的，不服浪的慌样的，跟杀猪的一样，5、6天、6、7天样的。那真有不少。你看这下是不是？老太太都睡觉了，他又从他床上爬过来。那给我来第二个打。你看看。你看他这个吧，他走了。老太太不跟你玩了，过来吧，睡觉了。你看。妈妈。